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2月14日，欢迎收看本期的万维微波，我是 Jennifer。 尽管针对美国前总统川普的二度弹劾不出意料的以失败收场，但关于参议院弹劾审判中的一些细节不断流出。德州议员克鲁兹13日公开了参议院议员们的几个想对众院弹劾经理问的问题，其中一个是，如果将亨特·拜登加入董事会，我们是否就能建设 Keystone XL 输油管道。在上任首日，拜登政府宣布取消从加拿大向美国页油厂输送能源的管道建设工程，该做法引发来自关联业界的巨大争议，因此该问题被指是嘲弄现任美国总统拜登次子亨特在乌克兰能源公司布瑞斯马控股公司的董事会里获得了利润丰厚的职位，尽管他在能源生产方面没有经验，也不懂当地语言。2月13日，川普弹劾案投票当天，克鲁兹发布推文评论说，弹劾审判是一片混乱，但我想我可以分享一些昨天没有机会问的问题，这些都是真的，由不同的参议员提出的，而他们想保持匿名。克鲁兹透露，还有人想问关于众院弹劾经理之一加州众议员斯沃威尔与中共女谍芳芳丑闻的问题。他表示，有的议员想问斯沃威尔和我们谈谈有关芳芳的事情吧。还有任何众议院的经理们与中共间谍有过不正当关系吗？请解释一下。有线电视新闻网14日独家披露，世界卫生组织疫情溯源调查团在武汉追查新冠病毒起源的过程中发现，各种迹象显示，武汉在2019年12月间的疫情可能比外界知道的更加严重。世卫组织调查团现在设法取得数十万武汉地区民众的抽血样本，到目前为止，中共方面并未允许让调查团检测这些样本。世卫组织武汉调查团的首席调查员恩巴瑞克接受访问时说，调查团已经发现诸多迹象，显示2019年的疫情扩散其实比外界知道的规模更大。更令人不解的是，调查人员经过比对之后得知，2019年12月间的武汉新冠病毒疫情期间，其实便有十余种不同的病毒株。报道指出，世卫组织调查人员访查了中共政府宣布的新冠病毒确诊首例，而这名40多岁的男子是坐办公室上班族，没有旅游史，在2019年12月8日感染新冠病毒。拜登政府的副新闻秘书达克洛13日晚间宣布辞职。在此之前，达克洛被揭穿对美媒 Political 一名女记者发出口头威胁，宣布我要毁掉她。而该名记者报道了他与另一名记者的绯闻。彭博社消息，白宫副发言人达克洛13日晚间在推特上宣布了自己辞职的消息。他在推文中写道，我的遗憾、尴尬和我对自己的行为的厌恶无法用语言来表达。我使用了任何女人都不应该听到的语言，特别是她在只是在努力做好自己工作的情况下。这是令人厌恶、无理和不可接受的语言。达克洛称，我知道这很糟糕。我知道我不能收回这句话，但我也知道我可以从中吸取教训。白宫新闻秘书珍·普萨基随后在一份声明中说，今晚与达克洛讨论后，我们接受了他的辞职。此前，达克洛为拜登的竞选活动服务。拜登上任后，达克洛被任命为白宫副新闻发言人。他是第一位离开拜登政府的白宫助理，任期还不到一个月。中共想透过香港洗钱要小心了。根据香港最新反洗钱的咨询文件，香港计划扩大对中共官员的资本流动和交易进行审查。彭博社14日报道，香港财经事务及库务局拟定一份建议文件，称将对香港以外而不是中国以外的任何地方的政治人物及其家人和亲密的相关人士进行更严格的尽职调查。报道指出，有亚洲金融中心之称的香港评估加强对反洗钱法规的遵守，相关部门正在提出修正案，而且中共本身也因为内斗和政治需要，对官员和国企高管的腐败采取了越来越强硬的立场。根据香港最新反洗钱的咨询文件显示，香港严厉收紧对虚拟资产交易业务的要求，并引入贵重资产工具的商业交易两级注册制度。对此，有网友留言，真的假的？不知道又有多少某党权贵们睡不着了。缅甸军方一日发动政变夺权后，连续多日来大批民众上街示威反政变，14日则有装甲车出现在仰光等城市。据最新消息，缅甸安全部当地时间14日向抗议者开火，目前具体伤亡数字还不得而知，缅甸军方也没有发表评论。
美国之音报道，这些士兵当天被派往北部克钦邦一个发电厂镇压抗议活动。抗议活动的视频显示，军方人员向人群开枪驱散人群，但不清楚子弹是橡皮子弹还是实弹。另外，美国驻缅甸大使馆则援引仰光可能会有军事行动的消息，呼吁在缅甸的美国公民就地躲避。大使馆还警告，当地的电信通讯可能会中断。据港媒报道，从中国春节大年初一晚间开始，江西抚州市的畅凯镇、罗真镇、罗湖镇等多个乡镇，有银行出现大量老人排队取款。事件源于有人在微信群发帖，声称阿里巴巴创办人马云向所有60岁以上老人派发200元利是，且需在规定时间内提取，否则作废。当地不少老人对此信以为真，纷纷赶往银行自动柜员机提款。当地官方发出紧急通知，称该消息纯属谣言。马云逆身多时，此时传马云发红包比较微妙。自蚂蚁集团上市触礁兼受监管机构审查，阿里巴巴创办人马云行踪成谜。最新又报道称，马云近来现身海南岛打高尔夫。中央社就此分析，马云的高尔夫行程证明至少到目前为止，他避免了最惨的遭遇，例如关押入狱或财产被政府扣押。自1月31日起，英国政府开放英国国民海外护照，俗称 BNO 护照，作为有效旅行证件和身份证明之后，专家称估计将有30万港人会移居英国，预计2021年移民潮将导致香港走资2800亿元。据英媒报道，英国前首相麦卡龙特别顾问科斯基日前发表《香港人将充实英国，我们必须让他们移英的过程尽可能顺利》一文，指出英国政府允许港人移英之后，接下来将有高达30万港人移英，成为继东欧人自千禧年开始大批移英后的第二大移英潮。科斯基指出，若英国政府处理得当，这波移民潮将在文化上、教育上、经济上充实英国。经济学家预测，若这30万港人全都移英，将给英国经济注入120亿英镑。然而，若是处理失当，不难想象心怀不满的移民气氛本就紧张的社区到时会发生什么事。而香港经济日报也报道称，英国内政部预测，随着 BNO 移民新制生效，首年将有15万人申请，五年内将有约32万港人移民英国。按照此数据，美银预计将引发2021年香港流出的资本总额将为2802亿元，约为2020年时香港资本流入总额的一半。目前爆红的社交软件 Clubhouse 精英俱乐部深受很多艺人名流喜爱，连特斯拉创办人马斯克深陷其中。据报道，特斯拉和太空探索技术公司执行长马斯克14日发推文 Tag 克里姆林宫官方账号，点名俄罗斯总统普京，邀其加入精英俱乐部 Clubhouse 聊聊。许多网友也留言敲碗，表示对两人的互动很感兴趣。不过目前克里姆林宫尚未对此作出回应，该组合是否能成功展开对话，外界也相当期待。目前还没有消息确认俄罗斯是否允许精英俱乐部在该国自由行，更有网络关注指马斯克邀请普京赚足噱头，如果能邀请习近平进他的精英俱乐部聊聊，则更显有胆量。美国经济学家斯泰因13日警告，依照美国联邦政府现有的开支模式，不久的将来，联邦政府极有可能债务违约。斯泰因也提到，美国即使背负庞大债务，但美国前总统川普让经济保持强劲的执政成绩仍十分惊人。据美媒极限新闻报道，经济学家斯泰因当日受访时表示，我们就像是没有偿还义务那般撒钱，在不久的将来，美国联邦政府极有可能债务违约。美国现行的财政赤字并非历史最高点，在1942到1945年美国参与二战的时候，参考当时的经济规模，美国政府的财政赤字远高于现在。但斯泰因对此指出，当前的财政赤字在成平年代可谓数额巨大，且大到令人害怕。斯泰因也提到，我们一直在把钱送进经济机器里，举债之后再把借来的钱通通送进去，而这也奏效了。唯一的问题是我们什么时候要偿还债务，或者是否要履行偿还义务。斯泰因表示，但我们的经济好得令人惊讶。我必须说，川普虽然不再主掌国政，但他让经济机械能持续高速运转，这样的执政成绩十分惊人。以上就是今天万维微播的所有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同时也欢迎您点赞、转发、分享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再见。